美国刺青克拉克去年9月旋风式访台，也特地到总统官邸和蔡总统品尝台菜。 11月更有美国高官搭乘专机访台，尽管外交部当时没有证实身份，但据了解层级也相当高。美国官员接力访台，现在就连美国驻联合国大使克拉夫特也确定将来台访问。 美国国务卿蓬佩奥7号发出声明，一方面强调美国支持香港人民追求民主自由，更同时宣布美国驻联合国大使克拉夫特将访问台湾，而这也是台美断交后第一位访台的现任美国驻联大使。大使呢是这个美国总统任命，是我们台美外交史上一个很重要的里程碑。民进党立委赵天麟也直言，这是象征台美关系更加紧密，而其实克拉夫特过去就曾公开力挺台湾。 两人双手紧握，笑得很开心。去年9月，克拉夫特和我国驻纽办事处处长李光章共进午餐，而这也是史上第一次有台湾高级官员和美国驻联合国大使相见欢。克拉夫特更在自己的 Twitter po 文强调，世界需要台湾在联合国的充分参与，尤其是公卫和经济发展等事务上，还说缺少台湾充分参与的联合国根本是自欺欺人、欺骗世界。现在克拉夫特将要访台，根据了解，时间点 可能就在台湾时间1月20号，也就是川普政权交接前夕，而关键可能就在这。将来的拜登总统，他即使不愿意再往前进，但是他也不太能往后退。换言之，就是替台美交流层级定下基准点。尽管外交部只强调访台细节仍在协调中，但无论如何，美国驻联合国大使访台也象征台美关系又再往前跨出一大步。三立全黄大峰周凯台北报道。